本片由双子星有线电视赞助播出。弟弟，你在干嘛？我在看新闻呐。啊，这个是我剪的呢。哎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啊？你想看吗？想啊，能不能教我剪接技巧嘞？好 OK， 那我带你去看。好。大哥拍新闻剪接需要什么技巧吗？技巧没有什么技巧，就是我们摄影机新闻拍回来的完成的记忆卡的，我们就用记忆卡用电脑去截取画面。哦，就这一张小卡。对，就是这样小卡删去截取。好，然后我们先把那个画面截取到我们的电脑里面，要做编辑用。哦，好多新闻呢。对，然后首先我们就先把画面抓到里面。哦，对，然后抓到里面之后呢，就在里面了。然后再把它剪辑成好几个片段来轮播，这样吗？对。然后再来配声音，我们先把声音抓进去。哦，配音就是配音，文字先把配音配进去，然后我们再把画面依据配音的声音下去搭配声音下去剪接。哦，就是那个画面长短。对，然后去配合长度，然后内容，然后再全部制作剪接完毕之后呢，再上字幕，上人名标，每个新闻的大标题。对，然后长度剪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截取这一段。哦，好多影格哦。对，然后把它截取这一段，然后我们再把它输出成完成带 ，M4 档案程式。哦 ，M4。对，然后输出之后呢，我们就会把它算成一个档案，送到云端去。然后云端之后呢，我们就有一个完成带。然后完成带就晚上要编辑的时候就拿出来播出，配合新闻播的时间吗？对，配合主播，然后下去导播配合，就是 OK 的完成带。这样每次30分钟的新闻都要做好多东西耶。对，那么一天差不多七八则新闻吧。哦，对，好的，好，谢谢大哥哦。好。